漫漫长夜，当你还在床上躺着睡不着觉时，如果刚好刷到这条视频，那在躺的巨男靓女们今天又掏上了。他是深夜失眠的终结者，保你还没看完就能美美的进入梦乡。好了，废话环节到此结束，让我们一起拿着连着充电线的手机，直接开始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初春的深山中雾气环绕，背包客杰森正悠哉地穿梭在冰天雪地之中。与他结伴而行的还有小白，因为习惯了四海为家，所以在哪里摔倒就在哪里睡一会儿，感觉此处还不错，那就干脆将其改造为露营的庇护所。当即便拿起锋利的铁铲，对着厚厚的积雪就是一通猛烈的输出。由于杰森常年混迹荒野，四海为家，所以对搭建庇护所早已胸有成竹。一把铁铲被有力的臂膀舞动得虎虎生威，不由得让我们想起一首热歌。在这片大大的雪地上挖呀挖呀挖，用小小的雪块搭小小的家，完全得益于积雪柔软的质地。很快，男人就挖出一个2米多深的基坑，但这远远不是他想要的，便在大雪中继续向下挖掘。与此同时，还提前预留出了上下的台阶。当基坑挖到了足够深，能够很好的遮风挡雪，杰森便开始沿着2米高的积雪向内掘进，准备在积雪下方挖出一个洞穴，来作为雪地露营的庇护所。男人不断地挥舞着手中的铁铲，将一块块硬实的积雪刨开，而后将其抛出至基坑外。此时的洞穴空间已经能够容纳1人1堵进入，但还没有达到杰森最初的构思。考虑到小白一天没有进食，男人停下手里的工作，为小白加了个餐后。一鼓作气的杰森没有休息，继续在洞穴内与厚厚的积雪互动着。大量的积雪被抛出洞外，洞内的空间也有了较大的改善。随着不断的挖掘，男人已经可以直立着工作。很快在洞内挖出了睡觉的大床，大床旁边还预留了一个桌子，方便后续烧火做饭。洞穴内的庇护所空间足够宽敞，但不是没有瑕疵。在厚厚的积雪上挖了如此大的一个洞，难免会有塌方的可能。换做我来挖掘，也许会在中间预留一个支撑的立柱，来防止一切不好的事情发生。说话的功夫，杰森已将基坑内的积雪清理干净，还把进出的台阶打磨得有棱有角。至此，一个温暖的洞穴庇护所就打造好了。杰森将带来的露营装备放回至屋内，在墙壁上挂了一串彩灯来为屋内提供照明。小白躺在温暖的大床上，注视着杰森的一举一动。男人来到屋外，装了满一壶积雪，在桌子上摆放好便携式的燃气罐，装满积雪的水壶放在燃气罐上融化烧开。杰森从包里拿出蘸酱和烙饼，1人1狗依偎在宽敞的庇护所内，惬意地吃着晚餐。这样悠然自得的小日子，好生羡慕。饱餐过后，杰森在入口处挂上门帘，用开水冲泡了一杯咖啡。深山中层叠的云层如墨染般深邃。男人回到屋内，铺好睡袋，脱去厚厚的雪地靴，钻入温暖的睡袋里，与小白一同进入了梦乡。